我们来加工这一个产品。这个产品它的材料是铜。铜的话，这个产品很简单，它只是说把四周加工，然后的话，这一个平面刮一刀，还有这边也是要刮一刀，然后就在这里钻几个孔，然后吸几个沉头，这样就可以了。我们看一下如何进行加工。我们坐标的话就是分钟 ，x 分钟 ，y 分钟，然后的话以 sec 的话就是最高为0，也是把长度开出，然后精细，开出精细，然后的话就用飞刀盘，这里用100的飞刀盘把它刮一刀过去，然后打点，然后就钻孔。钻孔的话，就是说它这里面这4个它是不通的，所以这里钻的深度只有13。还有外面这是通的，我们就钻到19深。这个材料它的厚度它是15。然后我们4的洗刀，我们就这样转着下来，把这里这个沉头把它开出，然后就倒角，就这样倒角。倒完角之后，这个铜就把它做完了。做完之后，背面它这里我们这里还要再倒一圈角，倒角，这飞一刀平面见光，再倒角。这是第2步的。第2步的话，我直接用第1步的坐标，我就直接洗一刀，然后再进行一个倒角，这样就完了。我们实体仿真看一下，把这个原本的把它隐藏掉，我们选择它，确认刀轨 3D 动态，我们播放。现在加工完成了。我们加工完成之后呢，我们一定要养成一个习惯，后处理之前检查进给速度，看一下有什么不一样的，有什么异常，然后再检查这个余量，还有底面余量，还有切削深度，这种一定要检查。检查确定好了，再后处理出来，都要养成这个习惯。要不然的话，你的程序到机床里面，到时候还是要回来改，这样的话就很麻烦。确定没问题，然后我们再后处理出来，然后放到机床上面去。第2步，我们把这个工件装在这个虎钳这里，然后我们就装分钟棒上去进行一个分钟，然后的话再找这个高度差，这个是第2步。我们装这个分钟棒上去，分钟棒我们给个500转。这个是30系统，我们直接按键盘的 S， 这里输入500，在这个位置输入500转，然后就看这个位置是不是500转，是的话，然后我们就开始进行一个分钟。我们把这个分钟分好之后，我们进行一个找这个高度差
什么是高度差呢？就是说我刀库这台机床它是有刀库的，刀库上面的刀具都是在对这个平面，这个位置有一个平面，上面刀库的刀都是对这里的，所以我们要找到这个平面到这个弓箭平面的这一个高度，看是差多少，然后就把这个高度输在这个G54里面。把这个表把它压对于0位，就是这里0对0了，0对0，然后就把相对坐标把它清零，把相对坐标清零，然后再把它移到这个弓箭的表面来。移到这个弓箭表面，然后就把这个相对坐标的这一个值，把它输入到 G54， 输入到 G54里面来。把它输进来之后呢，我们因为这里是第一箭，所以呢，我们用这个表来我们检测一下这个平面，看它直不直。就看这个平面，就像这样，拖一下它，看它表面平行度怎么样。如果说是差的太多的话，这样就不行。像现在的话就可以。现在的话，它这个误差在20个丝以内，这样是可以的。第2步我们已经把它做好了，接下来我们第3步我们就加工产品，然后第3步我们进行加工。加工之前我们要习惯性把这个进给的倍率我们要把它调为0。就是机床的进给倍率调为0，然后就选择这一个加工模式，然后再把这一个选择性暂停把它按上去。在这里有一个选择性暂停，把它按上去，然后我们再按运行进行一个加工。现在用这个飞刀，就是这个100的刀盘，飞这里之后，现在这个面还没有完全把它全部见光，我们还要再降一点，我们再降个10个丝进行一个加工。然后的话，我们跳段走到这一把刀的这里开始。
然后现在我们来做第二步，第二步就是反面光一刀，然后的话就倒角。我们来打开程序来走一下。这样就倒角完成了。我们把它拆下来看一下。就是这么简单，那光一刀，然后就洗这里。